各位好，这里是六叔叔爱摄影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啊！我是六叔叔。评论和私信里啊，一直有新手小伙伴问我，六叔，我看了别人用相机拍的片子，那叫一个好看，然后就下决心买了相机，结果自己用相机拍的效果还不如手机，然后挺贵的相机就放家里吃灰了，这是为啥呢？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为啥？你不会用相机呗？网上确实有很多的相机使用教程啊，但是大多都讲的比较散啊，有些大牛分享的教程也过于专业，对新手太不友好。这不，六叔又给自己挖了一坑，开了一个新系列，新手相机使用指南。来，今天我们就来拯救那些放在家里吃灰的相机。这个系列内容啊有点多，我做了三集的规划。第一集呢，你可以学到如何最优设置相机的照片和视频的拍摄格式，懒人如何快速把照片变成大片的办法，如何设置视频的帧率以及视频帧率和剪辑的关系，最后是如何选择相机的必备伴侣储存卡。第二集呢，你可以学到如何利用直方图正确曝光，如何正确设置快门速度拍出清晰的照片，如何拍出梦幻的背景虚化，以及 IOS 的正确用法。最后呢，是如何正确设置快门速度，让你的视频丝般的润滑。第三集你可以学到七种常见的构图方式，五个让你的作品不再平庸的技巧，以及常用的配件介绍。下面我们就开始第一节课啊，掏出你的相机，擦擦灰，拿出小本本，准备上课。想要拍出好作品，首先你要正确设置你的相机。相机的型号很多啊，我没法一个一个的单独讲，但是相机的基本设置都类似。我就用我刚买的索尼 A600 为例，小伙伴们照猫画虎就可以了啊，或者可以把你的说明书拿出来，找找我说的这些设置。如果你用的是索尼6000系列，完全按照我说的设置即可。首先找到照片的质量和尺寸设置， A6600 呢叫做影像质量、影像尺寸。如果你不会照片后期调色，就选 JPEG 就可以了，就是这个 GPEG。 我一直用 RAW 格式，因为 RAW 格式呢会包含很多的照片原始信息，宽容度非常高，所以后期的潜力巨大。 RAW 格式的照片呢需要用到电脑软件处理，我一般使用 LR 来处理照片，也就是 Adobe 公司的 Lightroom、 Photoshop 的 CameraRAW 滤镜也可以处理这种格式。具体怎么处理照片我就不展开了啊，有需要的小伙伴可以弹幕评论告诉我，如果呼声高我会单独出一期教程。如果你选择 JPEG 格式，我建议质量选择超精细，尺寸选择大，因为 JPEG 也可以简单的后期，质量越高尺寸越大，后期的潜力也就越大。这里啊，给大家分享一个懒人办法，把相机拍摄的 JPEG 照片导入手机，下载一个免费的 APP 叫潮自拍。这个 APP 啊，自带一堆的好看滤镜，很有格调，随便选一个就是大片啊，尤其适合人像照片，自带智能美颜，懒人福音。很多其他的美颜相机也可以这么用啊，比如我经常用的 B612 咖机，只是我感觉呢整体的滤镜色调没有潮自拍有格调。照片的纵分比设置啊，我建议选择16:9，这样你拍的照片如果导入视频就可以充满屏幕，不用再费力调整了。首先找到你相机的 NTSC PAL 选择菜单，选择格式为 PAL。 这里要注意啊，切换 NTSC 和 PAL 的时候要求格式化储存卡，如果你的卡里有东西最好先导出来。然后找到你相机的视频拍摄格式设置，我手里的索尼 A6600 叫做动态影像，找到文件格式，选择 1080p， A6600 里面叫做 XAVC SHD， 其他的机型小伙伴可以翻一下你的说明书。目前大部分的视频平台只支持 1080p 的视频格式，而且大部分用户看视频都是用手机观看的。如果你没有一些后期缩放和剪裁的需求啊，选择 4K 只会浪费你的储存卡和电脑硬盘，所以选 1080p 就够了。找到视频的帧率和码率设置， A6600 叫做记录设置，我一般会选择 50p 50m。 前面的这个 50p 呢是帧率，什么是帧率我后面会说啊。我一般剪辑时候时间线的帧率会选择 25p， 选择 50p 呢可以做两倍的升格，也
就是两倍的慢动作。另外，国内的交流电频率是50赫兹，在室内拍摄的时候啊，一般都会有各种灯光，如果帧率不是50的整倍数，会有明显的频闪。具体的原因呢，说起来比较复杂，我就不展开了啊，大家记住即可。后面的50M， 也就是50兆，是码率，也就是视频的画质高低，数字越大，质量越好。相应视频的体积呢也会更大，会占用更多的储存卡的空间。另外，在拍摄时也会对储存卡的读写性能有较高的要求。在购买储存卡的时候啊，尽量选择高速卡，速度不够会导致无法记录高帧率的视频。举例说，我以前有张老三星的 SD 卡，64G 的，这里有一个 U1 的标志。我的索尼 A6600 想记录 100P、100M 的视频，就会弹出无法使用的警告。换了这张雷克沙的 667X 64G 的，这里有一个 U3 的标志啊，就可以使用 100P、100M 的格式了。这张卡呢很便宜，100块钱左右，速度可以达到每秒100兆左右，一般的拍摄足以应付了啊，估计618还会打很折。我还有张雷克沙的 1667X 128G 的啊，速度可以达到250兆每秒，我一般呢是用它来拍摄高码率的 4K 视频，很爽。另外说一下啊，选择高速卡除了可以拍摄高码率视频以外，还有一个重要原因，就是导入电脑的时候会很快。我每次拍摄基本上都是几十个 G 素材啊，如果是低速卡就需要很长的时间，当然这也和你的读卡器的速度有很大的关系。高速卡配低速的读卡器就会浪费高速卡的性能。我现在使用呢也是雷克沙的3合1的读卡器，挺好用的啊，我超喜欢，推荐给需要的小伙伴。这个读卡器支持常见的 CF 卡、SD 卡啊、MicroSD， 也就是 TF 卡，而且支持同时读写，卡和卡之间还支持互相读写。读卡器通过一根 Type C 的线连接到电脑上，省去了插拔读卡器的麻烦。这里啊，再普及一下什么是视频帧率啊。这种翻页动画大家都玩过吧？我们看到的视频原理其实和这个是一样的。拍摄时，相机会自动连续记录很多张连续的画面，连续播放时就变成了流畅的视频。这个片段就是我拍摄了多张照片连续播放做成的定格动画。感兴趣的同学呢，可以弹幕评论告诉我，后面安排教程。帧率就是视频每秒钟记录的画面个数，这个数字呢越大，画面就会越流畅。比如你的视频帧率是25帧，就代表视频每秒记录的画面数是25个。大家都知道电影的帧率啊是每秒24帧，这几乎也是人眼观看视频是否流畅的底线了啊，也就是你的视频帧率一般不要低于每秒24帧。视频剪辑时设置的帧率就是你导出视频的帧率，视频素材一旦被导入时间线，拍摄帧率就会自动被处理成时间线的帧率，所以最低拍摄帧率不要低于时间线上设置的帧率。比如你剪辑时间线设置的帧率是25帧，那么拍摄时的帧率就不要低于25帧，否则就会出现缺帧卡顿的现象。快放一般不需要太关注素材的帧率啊，因为这是一个单位时间里压缩的过程。比如如果你的拍摄帧率是25帧，也就是一秒25张画面，时间线是25帧，你做2倍的快放，那就是一秒播了2×25，也就是50个画面。时间是永恒不变的，所以呢你会感觉画面的速度变快了。慢放也就是升格，就需要注意你拍摄的帧率了，因为这是一个单位时间里拉伸的过程。比如 A6600 就支持100帧的拍摄格式，也就是一秒钟可以记录100张画面。如果我的剪辑时间线是25帧，我要做4倍的慢放升格，那就是100×4，刚好等于25，刚好和我的剪辑时间线的帧率是一样的，看起来就会非常的顺滑。结果就是原来一秒播完的100张画面会变成4秒播完，一秒还是播25个画面，所以看起来画面就变慢了。但是如果你拍摄的是25帧的视频，强行做4倍的慢放啊，那就是25×4，每秒钟就只剩不到7帧的画面，严重低于我前面说的人眼观看视频是否流畅的底线，也就是每秒24帧，就是这个效果啊，
是不是感觉一卡一卡的？更详细的帧率和剪辑匹配的知识啊，本期就不展开了啊，可以弹幕评论告诉我，我可以加一期说说这事儿。本集呢，给小伙伴们分享了相机的照片和视频的格式设置啊，以及帧率相关的一些知识。下集我们说说如何利用直方图正确曝光，如何正确设置快门速度拍出清晰的照片，如何拍出梦幻的背景虚化，以及 iOS 的正确用法。最后呢，是正确设置快门的速度，让你的视频丝般的润滑。好，本期的内容呢就是这样了，喜欢的小伙伴赏个三连，没关注的关注一下，接下来呢会有更加精彩的内容给到大家。我是六叔叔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爱你们，比心，拜拜。